啊，你来了啊？对对，今天过来准备送一样东西给你啊。哦，那个，这个椅子呢是我拍戏拍了3年的椅子。哦，这椅子有点包浆，但是还是好的，还能用。啊，就是给你的话，你晚上睡觉的话，躺在椅子上睡觉。哦，你不用躺到床上，那床上的话，你搬出来不好搬。哦，这个椅子的话，你走哪里睡哪里。哦，这椅子跟了你3年，应该有感情了。对，这个椅子那时候买的话，是买的2手的，是50块钱买的，但是用了3年了。哦，这新的还要100多这个椅子。哦，跟了你这么长时间，应该有感情了啊。对。然后这个椅子可以坐可以躺。你试一下看能不能躺。好的。现在我也不拍戏了，所以这个椅子没什么用，所以说就送给你。但是送给你的话，你要放好，不要让别人给你偷走了。好的，好吧？好的。别人给你偷走了，以后你睡觉没地方睡了。这个椅子的话挺好的，可以躺着，你晚上可以睡觉。哦，这椅子挺好。你睡着试一下。哦，好的。哎呀，你躺着。哇，挺舒服。可以吧？特别舒服。你晚上就这样睡就行了。就不用搬床了。对。但是你这个椅子的话，你睡完觉以后把椅子放到地方藏起来。好的。不让别人给你拿走了。好的。有些人看你不在，给你拿走了。对。对吧？那确实这样。你在那个门口上写几个字，有人住，写几个字，不然的话别人以为那没人住，把你东西给拿走了。好的。这里还可以放水。这里呢还可以放钥匙，放点什么东西可以放上面。放零食放上面都可以。挺好。对不对？它这个还可以调。这个东西的话，你看，这个东西还可以往下搬一点。还可以往下搬是吧？还可以搬。这个还搬那边。这个已经搬了，这个可以，现在已经可以了。搬点走。对，这个可以调节的啊。可以调节的，可以坐，可以躺。这个双用的，知道吧？你看，这个可以，这是躺的。知道吧？我的时候，我之前我也是经常睡公园，把椅子拿到睡在公园里面，我躺在上面睡觉，睡得很舒服的，是吧？这椅子以后给你的话，以后你睡觉的话，你躺在椅子上睡，晚上你不用在那房子里面，那房子里太热了。房子里面确实太热，温度太高了。对不对？谢谢浪哥。这么好的椅子跟了你3年了，你舍得送我？对呀。这椅子应该跟你有感情的啊。这个椅子的话，到时候你我教你按摩，学会以后，让别人坐上面，帮别人按摩也可以啊。对。对，也能赚钱。这一顿理发按摩都可以啊。对。对不对？这里的比较方便嘛。躺在这里确实很舒服。如果你不想躺的话，你就坐着。坐着你会弄吗？坐着会。不用，你坐上面，你搬起来，不是你坐上面。坐上面搬是吧？你2个手搬这里，搬这上面，这上面往上一搬。这样往上。不是你起来，2个手一搬。起来搬，不要坐上面，起来一搬就行了。这样往上一搬就可以了啊。这样挺好。一搬都是活动的。都是活动的。一搬你可以坐着。你坐着试一下。挺舒服。可以吧？确实挺舒服。对。舒服吧？特别舒服。对，这椅子挺好的。感觉特别好。你那腿上怎么了？腿上怎么都那么脏？是刚才咳嗽咳血了。吐血了。咳的血。是牙龈出血，哪里出血？不是牙龈出血，可能肺部。肺部出血啊？对。我看一下，哇，是真的。昨天晚上你到我那里是，我看你搞了，我是吐了很多血在那个池子那里。咳嗽的时候，我看你还是牙龈出血吧？不是牙龈。我看一下你再张开我看一下。哇，真的出血。牙龈我看一下，再张开。牙龈是没事，他是咳嗽，那个牙龈出不了这么多血。嘴巴肺里面吐血。对。这是什么病？这个，因为那个前2天感冒，咳嗽嘛，一直没钱去看嘛。我这肺炎。看到时间长了，肺部就出。哇，苏先生真的吐血。昨天你到我那里住，你到池子里面吐了，那都是血，我擦了半天。池子里面啊？对呀，我还以为你牙龈出血。那个牙龈出血出不了。腿上都突然这么多血吗？腿上这么多血吗？就是这个咳嗽时间长了没有治疗，变得严重了。我有点消炎药，我拿点消炎药给你啊。消炎药。我能买点止咳药。止咳药买了没用吗？止咳药应该吃了有用。你买了没有？我那个药店里不卖的。止咳药现在买不到是吧？买消炎药嘛。要去医院。你这种话，你有消炎药是吧？我有那个头孢。头孢可以。
不知道还在不在，到时候我去找一下，嗯，好的，好吧？嗯，到时候我给你买2盒药给你买。好的，好吧好的，那你的话，你就坐这里吧，好吧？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等会儿谢谢，或者明天给你拿过来，明天给你买药吧。好的，好的。今天晚上的话太晚了，好吧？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那你现在吃饭没有？吃饭没有？没有，我从医院里刚回来呢。是吧？从医院里拿了个眼药，花了200多块钱了。眼药是吧？对，眼药。好了。滴眼睛的那个用那个药。等晚上请你吃饭吧，好吧？不用了，浪哥帮我够多了，你也不容易。哇，吐这么多啊？是这里吗？对。哇，吐这么多血啊？对。哇，他那是早上吐的。这边是吧？啊？对。